S 级是所有猎人都想到达的顶峰，可当猎人们经历所有痛苦时，唯独只有 S 级猎人从不惧怕这些。在2032年，世界发生了巨大的变化，一些特殊人类相继出现，超人、半人神和救世主，没有人能够定义他们的存在。他们就像玩游戏一样攻略副本。这些专门猎杀怪物的人类，我们称之为猎人。他们通过与副本连接的洞口，不断攻略着副本，从那里获取的资源使人类世界变得丰富。但也因为这个洞口引发了一场灾难，无数怪物大举入侵人间，那些毫无力量的人类就这么束手无策的死去。这是地球毁灭性的灾难，所有人都是这么想的。直到猎人的出现，但他们的目标并不是拯救人类，而是对怪物进行狩猎。无论结果如何，猎人都成为了新世界的主角。但这一切都与面前的男人无关，因为他身患绝症，随时都有可能死掉。在回家的路上，姐姐打来电话询问海善医院那边怎么说，而为了不让姐姐担心，男人表示医院并没多说什么。可就连医生都表示对他的病情束手无策。男人能够活到现在已经算是奇迹了。正当男人纠结应该怎么跟姐姐解释时，一道急促的警报声响起。此时人们纷纷收到了信息，开放洞双门出现暴增现象，请广大市民紧急撤离。为什么几年不见的东西会突然出现？等等，开放洞好像就是这里。只见一只庞然大物已然张开血盆大口，下一秒一根舌头袭来，当场击杀了一个人类。此情此景，吓得人们纷纷四处逃窜。与此同时，姐姐注意到了电视上的紧急新闻，开放洞一带出现怪物袭击。此时姐姐非常担心海善的生命安全。另一边，刚想逃跑的男人却被怪物一把抓住，而他身边没有能够帮得上忙的人。望着手机里传来的信息，对不起了，姐姐，我本想在死前为你做些什么的，但现在这种情况估计连道别都很难吧。可我不能坐以待毙。听说那些因为阻挡怪物而死去的人类可以获得勋章和奖金，这些应该能够对姐姐有所帮助吧。只见男人紧紧握住破碎的玻璃，放马过来吧，该死的怪物。而后怪物一把将其抬起，你应该没有感受过痛苦吧，现在我就让你体会痛苦。只见男人一把挣脱舌头，随后纵身一跃，朝着怪物的眼睛发起了进攻。男人一把戳瞎了怪物的眼睛，我的攻击奏效了吗？只见其舌头一把捆住男人，看来并没有任何效果吧。随后就被怪物一口吞入腹中。这时男人正回想起自己的一生，好像自己的人生从一开始就是毫无意义的，无论自己多么努力。而在这时，姐姐温柔的一面浮现在眼前，是她无微不至的关心着男人，是她带来了男人活下去的勇气和意义。伴随着心脏剧烈的跳动，我还不能死。此时怪物也察觉到了不太对劲，紧接着无数道白光从他体内迸发，随后竟当场爆裂开来。片刻之后，只剩下男人躺在原地。另一边，荣耀工会正在对此次事件表示道歉，我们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控制了情况，所以请群众在安全的地方待命，我们工会永远都会守护着你们。与此同时，这是什么情况？我明明被吞下了，为何还会活着？此刻的男人只感觉头疼欲裂，但五官却比平时还要敏感。此时一道尖叫声引起了男人的注意，我不会错的，这绝对是姐姐的声音，可她为什么要来这种危险的地方？我必须尽快找到她才行。另一边，姐姐正焦急地寻找着男人。此时楼梯旁传来声音，海善，你在那里吗？可下一秒他就愣在了原地。只见无数只怪物正蹲坐在原地。意识到情况不对的姐姐想要立马逃走，却不慎踩碎了地上的玻璃。一瞬间，无数只蛤蟆喷涌而出，紧接着就对着他穷追不舍。虽然凭借过人的体力他奔跑了许久，但很快他就感到无比绝望，因为面前这条路已经被摧毁了。可此刻他的心里仍旧挂念着弟弟，丝毫没有意识到危险已经悄然逼近。正当蛤蟆对其发起进攻时，该死的怪物，离我姐姐远点！只见蛤蟆被男人当场击飞。那些猎人到底什么时候会来？这个声音是海善没错，姐姐你快离开这里，我来对付他们。可本来常人对抗怪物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但男人却觉得自己一定会赢。首先，小蛤蟆的身躯是非常脆弱的，虽然他们的主要攻击手段是毒素，但他们的身体素质是低于平均水平的。其次，男人变强了，虽然他对此没有察觉，但他确实变强了。而最后便是毒素。在与大蛤蟆的对战中，男人发现他的毒素极强，只要是普通人触碰到一点就会立即死亡，而对自己却没有任何效果。看来我的猜想是对的，毒素对我不起任何作用，这下你们没有任何手段了吧？然而正当男人对此感到高兴之时，只见身后一只大蛤蟆对其发起了进攻，仅一瞬间，男人就被击飞了数十米远。我刚刚是失去意识了吗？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就是那个大蛤蟆击飞的我吗？可在他面前的是谁？男人定睛一看，居然是姐姐。姐姐，你快走！虽然姐姐害怕的浑身颤抖，但她还是为了保护弟弟挺身而出。你不要过来，就这样快点逃走！伴随着怪物巨大的手掌拍下，海善，姐姐对不起你。姐姐就这样死在了男人面前，她不应该就这么死去。接受不了现实的男人陷入了无尽的愤怒之中。与此同时，一股强大的气势袭来，只见周围红色力量不断向着男人凝聚，随后便幻化成了一条毒蛇，
看来这个东西来自我的体内呢。你这该死的怪物！男人一把召唤出毒蛇，当场就将蛤蟆击杀。没想到他这么快就能使用毒蛇了。如果是这个孩子，也许能够做到。不过声音那么大，可是会引来很多怪物的。看来我应该帮帮他们。另一边，望着源源不断的怪物出现，真是没完没了。姐姐不能因为我而死去。望着还剩下一口气的姐姐，男人表示自己一定会回来的。而如今想要走出这里，唯有与怪物一战，所以我会尽可能坚持到猎人赶来的那一刻。可下一秒，男人一口老血喷出，这难道是先前使用毒蛇的后果吗？为什么偏偏会在这个时候出现？该死！我必须动起身来，快动起身来！而下一秒，一道声音传来：力量可不是你那样使用的，小朋友，你花费了太多力气对付这种小喽啰，体力一下子被消耗完了，肯定会很辛苦。你好，小朋友，我叫基里尔。虽然我有很多话要说，不过还是先解决眼前的问题吧，我会很快回来的。只见他一把将男人扔出10米开外，这里很危险，你就先和你姐姐待在一块吧。他到底是谁？怎么不分青红皂白就将别人扔出去？为什么会有这么蛮不讲理的人？只见女人一个瞬身来到怪物面前，随后轻轻挥下一拳，竟将怪物当场打得支离破碎。仅仅一拳就有如此实力，难道他是 S 级猎人吗？如果我有他一半的力量，那姐姐也就不会因此受伤了。你是有什么烦恼的问题吗？并没有，你的姐姐还有的救，她的运气很好，要是再晚一点可就没有办法了。如果我不懂得如何治愈，那她肯定会死的。而望着伤口痊愈的姐姐，男人确信她说的都是真的。我非常感谢你拯救了我的姐姐。你先别急着高兴，你也可以活下去，不要整天哭丧着脸，你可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呢。而男人却不懂她说的是什么意思。我是说你还能活下去，不过等我先处理完剩下的怪物再来跟你解释。请等一会，就像你所说的，如果我还能够活下去，我也能变得和你一样强大吗？而女人却是淡淡一笑，先让你看一样好东西，这是我唯一命名的技能。只见一团黑色的能量不断在他手中凝聚，它叫做毒雨。随后能量径直冲向云霄，仔细看好了，因为这是你以后必须到达的水平。只见无数雨滴滑落，而触碰到雨滴的怪物竟瞬间炸裂开来。你刚才问我，你是否能够变得跟我一样强大吗？我可以向你保证，你将会是这个世界上最强的猎人。画面一转，不过基里尔，我这样真的不会死吗？我以为我会因此死去。而女人却是捧腹大笑，抱歉，我忘记跟你解释了，我只是想在你体内种下这种物质，它叫做黑麋。那是什么东西？你以前没有听说过吗？那你是否知道吞毒者？当然，他们是非常有名的存在，在过去，他们是非常强大的存在，但在那件事之后，他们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而现在是人类所憎恶的对象。可是你为何会提起这个？难道你就是？没错，我就是吞毒者的成员之一，不过那都是很久之前的事情了。可是你不会觉得害怕吗？当然不会，因为你可是拯救了我们，而且我也不觉得你会是一位普通的猎人。难道我无意间冒犯了你吗？并没有。其实你说的很对，吞毒者可是很特别的存在，而他们的特别之处，在觉醒时期就表现得与常人不同。普通猎人在觉醒时期的死亡率是1%，这也就意味着普通猎人在觉醒时死去是非常罕见的。可吞毒者却恰恰相反，他们大多数死在觉醒时期，而他们的死因全都相同。在觉醒时，体内的毒素会与身体一起成长，而当他们无法控制体内的毒素时，就会遭到毒素的反噬，当场自爆而亡。等等，怎么听起来好像说的就是我？没错，说的就是你。你之前经历的痛苦其实就是觉醒能力的过程。恭喜你，你已经成为了一名吞毒者。随后只见女人一把拽住男人，虽然还有很多要解释的，不过我们出去再说吧。片刻之后，来到天台，你还记得我曾说过，吞毒者体内是有毒素的，对吧？那你知道我们是如何带着毒素生活下去的呢？答案很简单，因为我们时刻都在治愈着毒素。只见女人掏出一支毒素，瞬间注射进了男人体内。吞毒者的治愈能力可是无比强大的，我们无时无刻都在进行着治愈，但它并不能完全清除毒素，只能将其净化。而净化毒素的力量源泉则是黑麋。可真的不会有任何问题吗？男人一脸的难以置信。当然不会有任何问题，这算是我给你的第一份礼物。接下来我将教会你吞毒者的基本技能毒步。可你之前不是说过毒语是唯一的技能吗？只见女人瞬间愣在了原地，而后转身逃离现场。片刻之后，男人感觉这种东西自己根本就学不会，还没尝试过就要放弃了吗？你不知道，你从一开始就很坚强，所以你并不了解我。我受过多少人的欺辱？虽然它听起来有点像是借口。而此时女人表示，先前的教学方式并不适合你，我觉得这个应该会更适合你。从现在开始，你要非常认真才行。只见他一把抓住男人，人最重要的就是感官了，你要将所有注意力集中在你的脚下，将力量引导在那个地方。基里尔，这个玩笑有点太大了吧？只见女人一把松开男人，你要好好加油啊，因为不成功的话，你真的会死。只要利用墙壁跳到对面的大楼就行了。说的容易，可我到底应该怎么做呢？横竖都是一死，不如就按照他的方法试试。随后男人将注意力集中到了脚部，并尝试着使用力量。可这时
无数个意识干扰着男人，但男人都不为之所动。我怎么可能不尝试就轻易放弃呢？只见男人借着墙壁顺势弹跳出去，我一定能行。没想到他真的做到了，但是他应该如何降落呢？与此同时，女人对此给予了肯定。虽然你抱怨着自己一定不行，但你现在不是做到了吗？你看，当你抱着必死的决心时，你就一定能够做到。画面一转，只见女人正死死盯着男人，而男人却不知道他到底要干什么。随后他的眼里浮现一堆文字，紧接着一张类似芯片的东西就被移植到了男人眼里。这是猎人才能使用的高端设备吗？没错，但它的性能与其他设备完全不同，就连荣耀工会也没见过它的样子，因为这些设备通常都是这个样子的，而我们的则是微型眼镜类型的。虽然这是一件好事，可是你就不能用正常的方式给我吗？不过你现在是要打算离开了吗？你对这些的反应倒是挺灵敏的。没错，我正在被人追杀，所以我不能在同一个地方待得太久。去找金博士吧，他是我的合作伙伴，他会告诉你一切，设备会告诉你他的位置，而这是我给你最后的礼物。现在是该道别的时候了，小朋友。虽然不知道你为什么要帮我这么多，但我唯一确定的是，你并不是坏人，所以请让我来帮助你吧。即使是很辛苦的事情，只要我能帮上忙的，你尽管说。现在的你还帮不上我，你需要变得更强。为了让敌人感到绝望，为了保护所有人，你必须变得更加强大。你能答应我吗？当然，我答应你。这是很坚定的回答呢。看到你的表情，我想我不用再担心你了。那么，我们有缘再会。就这样，基里尔消失在了男人面前，而他也有了一个坚定不移的目标。画面一转，男人决定出去修行。不过基里尔给我的到底是什么？设备检测此物为大蛤蟆的核心，可是我应该如何使用它呢？于是男人拿着它回想起了使用毒布的感觉。下一秒，核心便化作无数能量，被男人吸收进了体内。核心状态改变，黑迷生成率 37%， 不到片刻便到达了100%。随后传来提示，黑迷容量从1000上升到了1500。我的黑迷居然增加了，难道吸收核心越多，我就能够变得越强吗？不过我现在的身体有多强壮呢？你现在的水平为 E 级，当你持续增加黑迷时，你的水平将提升至 S 级，居然能成为 S 级猎人。看来那个女人说能让我成为最强的猎人，并不是无中生有的。此时一旁的争吵引起了男人的注意，只见一名男子正大声呵斥着一对母子，没有许可证不得自由出入。可是我的孩子生病了，我该怎么办？那我可管不了。如果别人被你们感染了，你来负责吗？之前对那些人见死不救，如今却想试图控制情况，真是天大的笑话。你不这么觉得吗？你知道我是谁吗？就敢这么招惹我？知道，不就是声名远扬的荣耀工会吗？既然知道，你还敢这么跟我说话，那又如何？只见他一把抡起木棍，朝着男人发起了进攻，却被男人轻松接住。你知道从现在开始我这算正当防卫吗？随后男人一把捏碎了木棍，当场就给他吓得愣在了原地。只见男人挥出全力一击，下一秒他就被击倒在了地上。随后男人转身离去。画面一转，男人跟随设备来到一处电话亭内。这种地方真的能够找到金博士吗？只见他一把按下按钮，下一秒男人应声坠落到了地底。这可真是可怕的设计。不过那是我应该要进去的地方吗？可随后男人竟摸到了黏糊糊的东西，居然是血液。为什么这种地方会有血液？紧接着基地传来警报，未经授权的人类闯入，基地进入防御模式。一瞬间，无数毒气喷涌而出。为什么会变成这种情况？等等，毒素好像对我没有任何效果。于是男人放心的呼吸起来。可下一秒，一道急促的脚步声传来，有人要来了。此时他正猜测着男人到底是敌人还是友军。而在打开大门的一瞬间，男人猛地一把将他扑倒。该死，你居然想要杀我！可定睛一看，他早已晕倒在了地上。片刻之后，他才发现自己被男人绑了起来。随后他向男人示意自己就是金博士。可是你为什么要设下这个陷阱？因为能找到这里的只有基里尔和那些猎人。我曾经也是一名伟大的科学家，虽然因此收获了很多名誉，但也因此招来杀身之祸。不仅有来自各国的暗杀团，甚至是猎人协会。而我一开始也有向人求救，可当被人背叛的时候，我就变得不再相信任何人。从那以后，我就隐居在了这里。可这些年仍旧有不少人找到了我，但他们都死在了那个房间。虽然我还不能完全相信，但在你身上有种莫名的亲切感，这是因为你是基里尔带来的孩子。当年可是他的出现拯救了这个男人，你们两个还真是出奇的相似呢。我认为唯一相似的地方就是同为吞毒者，并不是。其实一开始他也跟你一样，全身都是斑点，可是他的身上并没有任何瑕疵。随后金博士示意男人跟上自己。海善，你对自己体内的毒素有怎样的看法？男人表示并没有什么特别的看法。可接下来的话却让男人感到极为震惊。你身上的一滴毒素能够瞬间秒杀一个级猎人，你拥有着非常强大的力量。可是我现在的水平明明是1级，虽然感觉自己变强了，但应该没能到达秒杀级猎人的程度吧？可事实就是如此。不过对于现在的你来说，这股力量还为时过早。如果不能完美控制这股力量，那将会掀起一场灾难。只有通过训练，才能将其完美掌握。
而你身上的斑点就表明你无法控制毒素。只有当你能够控制毒素时，它自然就会消失。训练基里尔的人就是我，所以你完全不必担心。不过你还在等什么呢？快动起身来！紧接着，博士就对着男人开始了训练指导，最后举重再加50公斤。男人咬牙切齿地完成了训练。一眨眼，7天过去了，而在这7天内发生了很多变化。首先，博士摘下了他的面具，我认为这意味着他信任了我。其次，我的姐姐醒来了，虽然醒来的姐姐没看到我把我臭骂了一顿，不过我还是尽量找别的借口让姐姐信任我。第三，博士改造了我的设备，并拿出了新的设备，而从设计到研发仅仅只用了3天时间。最后便是我的身体发生了变化，可以看到斑点明显变淡了许多，就连男人看到了也觉得难以置信。此时男人正在进行着黑迷加强训练。不过博士，你不会觉得无聊吗？独自生活在这里，每天的食物也只有罐头。其实我也不是一个人，他不是已经爬到你的肩膀上了吗？男人好奇地看向一边，居然是一只小毒龙，他是我的朋友，名叫大麦。你没听说过对人无害的毒龙吗？不过它还有一个特别之处，就是能够吸收宿主的毒素，而且它已经跟你2天了。可我训练了这么久，居然没有丝毫察觉。你没能察觉也情有可原，因为这家伙有隐身能力，这可是非常罕见的能力。与此同时，这次事件媒体已经平息，不过开放洞群众对此仍表示不满。等等，将1组和2组的任务量增加 30%， 此人便是荣耀工会会长孤枪。顺便让第3组成员去调查一下开放洞的特殊情况，我们必须确保试验完成。而且我不想再听到开放洞这个词了，请你想办法解决。如果你还想跟在我身边的话。还有，玛利亚，你知道去哪里了吗？只见男人支支吾吾说不出话来，难道他又把自己关进治疗室了吗？这是一个专门折磨自己的房间，而他每天折磨自己的原因，便是没能保护好孩子的罪恶感。玛利亚，我们已经尽力了，他的行为简直是太过分了。如果换作是别人，早就重伤而亡了。但他的治愈能力非常的强大，在他受到伤害的瞬间就能够治愈自己，而他同时也是荣耀工会的象征，因为他是世界上最强的治疗师。会长，我们明明可以拯救更多人的，为什么我们没能做到？那些人为什么必须要牺牲？这次是我的判断失误，如果当时让我参与行动，哪怕你们再多拯救1人，我也能够将他救活。这次出现在开放洞的怪物是灾难级别的，虽然我不知道是谁击杀了他，但那并不是我们能够轻易对付的东西。随后会长便在他面前装起无辜，都是我判断失误害的，都是我的错。可贝蒂里却早已厌倦这种做法。玛利亚，我非常理解你的感受，如果你真的很难受，不妨去猎人考场散散心，因为我们需要招募更多优秀的猎人，才能拯救更多的人类。随后女人答应了会长。不过到底是谁击杀了那种怪物？还有这个巨大的陨石坑又是谁造成的呢？与此同时，男人打算在训练结束后成为一名猎人，不过并不想要成为单纯的猎人，而是想要尝试成为一名治疗师。我不会增加无辜的受害者，只是想像基里尔那般给人带去希望。另一边，治疗师是非常罕见的，虽然我不在乎死去了多少人类，不过要是工会成员的话，那就是另一回事了。看来目前能够确定的事情只有一件，那就是前往猎人考场一趟。片刻之后，男人告别了金博士，而一旁的小毒龙表示也要一同前往。那么大麦，海善就拜托你照顾。画面一转，刚回到家的男人就被姐姐一顿痛骂。姐姐，你听我给你解释。片刻之后，男人将所有发生的事情都交代清楚了。不过那个救你的人真的没有问题吗？说不定他连名字都是假的。最重要的是他根本没有帮助我们的理由。那个人可不是坏人。你要记住，任何人帮助别人都是另有所图的。也许以后你就要偿还这些帮助。算了，所以你现在是想成为一名猎人吗？是的，我想拯救别人，不想再看到跟开放洞事件类似的事情发生。虽然我不知道能不能做到，但是我想尝试一下。而姐姐却是鼓励着男人，不要担心，你一定会成为神气十足的猎人的。可她心里却是比任何人都要担心着弟弟。我一定会努力的。不过听说报名费用好像极其昂贵呢。画面一转，男人来到一处森林，这里将会是他实现梦想的起点。毒素地牢，不仅地牢里面充满着毒素，甚至能够影响着周围的环境，而他也因此成为了臭名昭著的副本。随后男人深吸一口气，紧接着就进入了地牢之中。没想到副本内部别有洞天，就像身处游戏世界一般。随后一股毒气开始弥漫，要是其他猎人来到这里根本无法呼吸。不过那都与我无关，希望能够顺利找到那棵植物。此时一只怪物赫然出现在眼前，他应该没有发现我吧？怪兽，物理攻击等级1级，其他等级D级，难度2颗星。而其他等级是指除身体能力之外的攻击类型，例如操控、元素、毒素，这些类型的攻击都统称为其他。也就是说，该怪物的毒素只有2颗星，而其他的属性都比我更低。不过为什么我会感到如此紧张？手止不住的在颤抖。此时先前的经历一幕幕出现在脑海。该死，我要冷静下来。这时一声喊叫将男人拉回了现实，居然是小毒龙。多亏了你，我精神了许多。不过他跑去哪里了？
只见一只毒蜥蜴不断向着男人靠近，而男人却是一把掏出博士给的新设备。博士认为男人以后一定会需要一把兵器，你只需要大喊一声启动，就能将其使用。设备平常都是魔方形态，启动时再注入黑迷，它就会产生变化。只见一把短刀横空出世，虽然现在只能变成短刀，但也足以。那么狩猎开始了，男人只是轻轻挥出一击，竟将成群蜥蜴当场斩杀。该死，鲜血溅到我的身上了，要是被姐姐知道，我一定会被骂死的。画面一转，男人正将怪物转化成为黑迷，而这充满着怪物的地牢，简直就是男人增长黑迷的天堂。如今加上这只，男人已经吸收了50只怪物了。不过这把短刀强的太过离谱，虽然性能的强大取决于使用者的黑迷，但这也有点太夸张了。那只怪物仅仅只是擦伤，但还没来得及挣扎就死亡。这把短刀加上我的毒素，已经是近乎无敌的存在，那是不是意味着我也许已经成为了最强的猎人了？想到这里的男人迫不及待地打开了自己的状态窗口，本以为自己会拥有 S 级的物理攻击，就算最差也应该有 B 级，可结果却令男人失望至极。物理攻击等级居然是1级，等等，为什么治愈等级是 S 级？好吧，看来我注定是要成为一名治疗师的。那我现在应该回家吗？可惜没有找到那棵植物，不过下一个副本应该会有。此时，一股强烈的气势袭来，一只 B 级猎狗赫然出现在眼前。猎狗物理水平 C 级，其他等级 B 级。警告：该目标战斗力高于设备使用者。该死，这家伙绝对是个 BOSS。虽然我的毒素等级肯定会比他高，但问题就出在物理攻击等级上。我的物理水平比他低了整整2个等级，这样的我对上他会有胜算吗？此时，男人示意玻璃冷静下来，而下一秒，猎狗竟对男人发起了进攻。该死，他的速度为什么会这么快？男人还没反应过来，只见他的手臂当场受到了重创，我竟然没有看清他的动作，难道我就要死在这里了吗？不，我绝不会就此放弃。我已经经历了无数次的生离死别，如今绝不会死在这种地方。只见猎狗正静静呆坐在一旁，难道他是在等毒素扩散吗？真是个自大的家伙。不过正因如此，我才有赢的机会。你的自大将会让你断送在这里。你过来啊！该死的猎狗！只见猎狗猛然朝着男人发起了进攻，我必须先除掉他的耐力。为此，我只能相信我的等级最高的治愈能力。而在最初，治疗能力只是为了净化体内的毒素而存在的。但有意思的是，在净化完毒素后，还剩下很多治愈能力。当体内的毒素被完全控制后，就不需要治愈了。那剩下的治愈能力会消失不见吗？答案是否定的。剩下的治愈能力会在体内进行游走，并无时无刻进行治愈。而金博士也是知道这一点的。为此，他给男人设计了一个新的设备——治愈循环器。那么，第2轮战斗开始。只见男人与猎狗打得有来有往，不过每一次对峙都是男人受到了重伤，可随后男人便恢复了伤势。该死，这头猎狗比想象中还要难对付。下一秒，猎狗再一次发起进攻。该死，他不会感到累吗？他的每一次进攻都对我造成巨大的伤害。该死，身上的伤口越来越重，再这么下去，我赢的机会会更加的渺茫。不过我已经慢慢适应了他的进攻，看起来他还是那么的从容。可男人深知自己已经快到极限了，只见猎狗一把将其撞飞数十米开外，居然有如此强大的力量。该死，我快撑不住了。可面对眼前悠闲自得的猎狗，男人再一次发起了进攻，却被其轻松闪躲。随后男人一口鲜血喷出。该死，我不能倒下。紧接着猎狗发起了更为猛烈的进攻，看来我只能等待奇迹的发生了。回想起先前，博士得知男人居然成功召唤了红毒蛇，要知道那可不是一般人能够使用的力量，能够存活下来简直就是奇迹。与此同时，设备发来信息，因连续与强大对手对抗，设备用户的黑迷正发生改变，黑迷数值达到饱和，正在检测男人的身体等级，而男人却是硬生生接下了所有攻击，条件满足，使用者身体等级从1级升级到了D级，看来奇迹还是会降临的。只见男人一把使用毒步，为什么速度会如此之快？反射神经与速度都比之前提升了太多，但是猎狗的等级仍旧是 C 级，所以我对付起来依旧有点懵。不过这将会是我的最后一击，可是真的有必要将黑迷包裹全身吗？我只想专注于攻击，反正机会只有一次的话，我愿意尝试一番。不过如果就这么冲进去，控制不了速度的我也许会因此死亡。那么就用接下来的这个姿势进攻，只要使用这个姿势，那么即使不能完美控制好速，我也能够将其斩杀。只见男人将黑迷凝聚在了脚上，一瞬间，男人使用独步接近猎狗，而猎狗还没反应过来，就被男人当场斩杀。终于结束了，不过我的衣服该怎么办？希望下次能够遇到一个简单的副本。画面一转，男人正被一只巨大无比的蜘蛛追赶着。该死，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此时的男人回想起了先前自己刚刚消灭完猎狗，本应该是件无比光荣的事情，可当他回到城市，却因为光着膀子被众人所耻笑，而姐姐也是对着他一顿打骂。这可真是耻辱的一天。如果没有这些事情，自己也不会出来，更不会遇上这种可怕的家伙。此时，蜘蛛一把将男人拍在墙上，
而男人却因此发现了稀有的东西，居然是传说中的神秘之花。终于找到了我苦苦寻找这么久的植物，而根据地牢难度的不同，植物的颜色也大不相同，它们分别被列为金、银、红，而男人找到的则是最为低级的青铜太阳花。虽然是最为低级的植物，但它可是价值千万的存在，因为它有着超越 S 级治疗师的治愈能力，而金色太阳花更是能够创造奇迹的存在。可它们一般生长在毒素地牢之中，更是有着在 BOSS 房间沉睡的特性。不过令人感到麻烦的是，面前这只 BOSS， 虽然这只 BOSS 比之前的猎狗还要低级，但只要击杀了 BOSS， 那么青铜太阳花也会一并死去。只有在制服 BOSS 的同时摘下花朵才行。而男人的能力太过强势，并不能实现制服 BOSS 这一行为，难道就没有什么可以使用的手段吗？此时设备发来信息，有的。只见手中的短刀瞬间被白光包裹，切换非致命模式白梦。短刀的第二种模式能够给敌人带来沉睡和瘫痪的效果，这是博士的定制模式，是为了担心使用者过于注重攻击而设计的。可是你为什么到现在才告诉我？设备则回应，使用者并没有向其询问。算了，让我们先处理那个家伙吧。只见男人径直来到蜘蛛面前，仅仅一瞬间，巨大的蜘蛛便当场陷入了沉睡。看起来这个模式还挺好用的。那么现在我应该将那朵花收入囊中。不过那两人过得还好吗？他们一直吵着要我寻找的植物。回想起先前，两人都表示这种植物极为重要，你需要付出极大的努力去寻找它。画面一转，男人来到地下市场。玻璃，如果有可疑的人员，我会干掉他的。此时，男人正寻找着能够交易青铜太阳花的地方，可这里并没有看到可以买卖此花的地方。而在这时，一声尖叫引起了男人的注意，竟是玻璃抓住了一名红发妹子。你到底是在干嘛？很抱歉，我马上就会治好你的。可下一秒，妹子竟选择撒腿就跑。市场里奇怪的人可真是不少啊！只见妹子使用隐身技能，很快就逃走了。可后知后觉，男人才发现自己的花被偷走了。看来我们需要尽快追上她。另一边，妹子正躲在一旁气喘吁吁。我终于甩掉她了吗？我还以为她有多厉害呢，竟然把如此贵重的东西放在黑色塑料袋里，这不纯大冤种吗？可下一秒，男人就出现在了她的面前。你在说谁是大冤种呢？废话少说，如果你现在把东西还我，我还会原谅你的所作所为。既然我打不过你，那我就把东西还给你。不过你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我是这里土生土长的人，我熟知这里的每条路线，甚至是那些神秘的地方，例如能够处理太阳之花的地方。这种东西通常都是被协会所管理，再加上此物非常的稀有，所以并不会在市面上流通。那么你想要什么？我会推荐一个不错的店面与你交易，但我需要分成。当然，你拿6成，我拿4成。没想到这个小家伙居然有如此心眼，看来我们需要吓一吓他。你是在跟我开什么玩笑吗？我本来还想放过你的，但现在看来我必须杀了你。只见妹子被吓得瑟瑟发抖。你少糊弄人了，我要是躲起来，你根本就找不到我。你刚才被咬的地方不痒啊？他可是连 S 级猎人都能击杀的存在。为了震慑住面前的妹子，男人一把将红毒蛇召唤出来。虽然并不是真正的红毒蛇，但足以让敌人陷入恐惧之中。你可别搞错了，无论你逃到哪里，我都能够将你找出，懂吗？此时的妹子早已被吓得语无伦次，而男人意识到自己也许做得太过，于是一把解除了幻影，并向着妹子介绍自己。你好，我叫千海善，你呢？妹子支支吾吾地表示自己叫做匕首。那接下来就请你为我带路。画面一转，看来你给我带来一个很有趣的家伙。那么你究竟带来了什么好东西呢？难道你就是这里的老大了吗？可是仅仅只是普通的交易，为什么老大需要亲自出马？因为我的女儿说外面来了客人，身为父亲的我当然要亲自确认一下。随后男人决定还是交易完赶紧离开这。所以这朵青铜太阳花你愿意跟我交易吗？当然愿意，因为最近的供应有些不足，但是我有一个条件，如果你能杀了他的话。只见一只猎狗赫然出现在眼前。既然你能够收集这朵太阳之花，那就意味着你有实力击倒一个 BOSS， 而区区一只猎狗应该不在话下吧。如果你输了，那我将不会买下这个东西。所以你会选择逃跑，还是豁出生命来进行交易？只见男人一个瞬身就将猎狗当场击杀。所以你愿意出价多少？真是太有趣了，看来我女儿带来了有实力的人了。所以你会先付款吗？可下一秒，妹子当场表示居然对我父亲那么无礼，却被老大当场震慑住。谁允许你说话了？紧接着一股强大的压力朝着男人袭来。该死，这居然是杀气！仅仅只是女儿说错一句话就释放如此杀气，面前这个人怕不是个疯子吧？而且只是杀气就对我造成如此伤害，他是我见过最疯狂的人了。随后老大表示用6000万买下这朵花。闻此，男人当即表示就算是自己给你当儿子都行。接下来男人为妹子修复了伤势，片刻之后，男人高兴地离开了这里。你身上的伤疤都修复好了吗？是的，不过不用担心，父亲大人给我留下的伤疤依然还在。而望着地上残留的黑奴，我理解你为什么会被他的幻影骗到。这种黏腻的感觉让我想起了多年前那个可怕的身影。快站起身来，你仍然能够战斗不是吗？难不成你想在被撕碎的同时还保持着理智吗？该死，
那可真是段不美好的回忆。交易完太阳之花的男人来到了猎人协会。你好，我是来进行登记的。然而男人的外表遭到了别人的嫌弃，刚受理完就催促着男人离开这里。这样的人也来登记治疗师，真是让人感到难堪。画面一转，男人正在回家的路上，却被一旁的阿姨吸引了注意。请荣耀工会做出解释，为什么要抛弃开放洞的人类？为什么我的儿子必须死在那里？而感同身受的男人也对此无能为力，只能在心里暗暗下定决心。此时一道身影走上前来，他是荣耀工会的人，等级1级。只见他上前再次警告阿姨，上次已经说得很明白了，你要是再捣乱，我可不会放过你。难道你要这样你才会懂吗？只见他抡起拳头重重砸向阿姨，但却被男人一把拦下。你现在是在干什么？请你先回答我的问题，我只是在进行我的工作而已。工会人员对着一个平民拳脚相加，你怕不是疯了？我只是在执行公务。不过你到底是谁？我是这届猎人考生，那就趁我好生说话时安静的离去。如果我做不到呢，那你就会挨揍。只见阿姨大喊一声，同学你要小心一点。不用担心，因为我赢定了。你这小子居然口出狂言，我可是警告过你了。只见男人一把将其按倒在地，这小子绝不会是考生这么简单。工会要是有你这样的员工，那离世界末日不远了。你这该死的家伙，我要杀了你！你要能做到的话，尽管试试。不过你身上带着这个徽章，可真是有损工会颜面啊！此时工会会长迎面走来，难道是工会的高级人员吗？如果你想引起动荡的话，请离开这里。等级 S 是所有猎人穷极一生追求的目标，死亡、绝望、失败，这是猎人都将体会的经历。但他们不同 ，S 级的猎人从不惧怕这些，而在面对强大怪物时，他们表现出了压倒性的实力。在面对任何绝望的困境时，他们总能创造出奇迹。这就是猎人的顶端 S 级猎人。而在男人面前的便是传说中的 S 级猎人。孤枪 S 级猎人，职业优叶玛利亚 S 级猎人，职业治疗师。我是听说发生了动荡才过来一探究竟。对猎人工会的猎人施暴的就是你了。可就算是有利器，也不是你这样使用。你可不要胡说！你在说些什么？你确定我不应该阻止他的行动吗？我知道考生不应该殴打猎人，那猎人就能够对平民使用武力了吗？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是我的不对了。只见会长瞥了一眼玛利亚，随后朝着男人表示道歉：“对不起，这是我的疏忽。你是对的，我会严惩肇事者的。至于受害者，我就交给副会长去办理。虽然你是挺明事理的人，不过你不用跟着去吗？你真的不知道吗？那位阿姨可是住在开放洞的，听说她的孩子在那次事件中全都去世，真是一件不幸的事情。本来这是你们可以阻止发生的。”男人正质问着会长：“这里倒是打扫得非常干净，可开放洞里仍旧有擦不完的鲜血。”没错，我也是住在开放洞的人类。首先恭喜你在救波洞的行动取得成功，拯救了许多受害者，真是万幸。可为什么你没有前往开放洞？虽然我一开始尝试着理解你，但是你真的没有余力拯救开放洞的人类了吗？如果是荣耀工会赶到现场，那么死去的人至少会减少一半。难道你是害怕自己会因此丢掉性命吗？你倒是解释解释啊！首先你太感情用事了，你的视野太过狭隘，甚至搞不清楚眼前的状况。我能够理解你的血气方刚，不过至少在跟我讲话时，应该冷静一点表达你的意思吧。那又如何？你不过就是个排名第1的猎人罢了。此时一股猛烈的气势袭来，强大的能量瞬间冲向云霄，适可而止吧！你简直太没有礼貌，看来你对你的实力很有信心了。只见一股紫色能量缠绕在了一起。你不是问我是否对自己的实力充满着信心吗？其实我也不知道，所以我想试一试。与此同时，所有人都注意到了孤枪释放的黑迷。另一边，会长表示，如果男人进行道歉，那么他将会对此既往不咎。而男人却是微微竖起中指以表敬意。看来你是在自掘坟墓啊！那么这将会是你难得的一堂课。只见他一只大手袭来，却被玛利亚开口阻止。一瞬间，一股金色的防护罩阻挡了他的进攻。会长，我知道你是想鼓励这位考生，但是万一误伤了群众该怎么办？此时人们纷纷羡慕起了男人能够让会长亲自示范。而望着议论纷纷的人们，会长瞬间变换了一副嘴脸。这是比较实用的技能，不知道你学到了没有？不要露出那种表情，我总觉得我们以后会经常见面。随后玛利亚朝着男人表示道歉。对于开放洞事件我无话可说，我承诺会给那些受害者进行相应的补偿。开放洞本来就是荣耀工会的管辖区，而你们却对此不管不顾。什么最强的盾，什么奇迹，什么补偿，对那些死去的人根本就没有任何帮助。请会长住手，他并没有说错什么，我们的确做错了。也许在别人眼里我是个坏人，但那些因此死去的人都是真实存在的。男人一想到自己的姐姐差点被他们害死，就觉得很心痛。不要将人命视为你们创业的垫脚石了。请等一下，我可以询问你申请的是哪个职业吗？治疗师。虽然我没有办法拯救所有人，但我绝不会抛弃他们。没想到他居然是一个治疗师，我觉得他的黑迷太过狂野。希望作为治疗师，他能够发挥巨大的价值。与此同时，该死！如果跟他打起来，我根本毫无胜算。虽然玛利亚及时阻止了打斗，
但仅仅是一瞬间，我甚至感觉有一座大山就站在我面前。我以为我变强了，看来还是差得远了。而刚回到家的男人竟发现匕首已经在家等候多时，随即男人将他赶出了屋外。等等，你这样对待朋友会不会太无情了？如果你下次再这么接近我，我会毫不犹豫地干掉你的。此时姐姐一拳袭来，当场就将男人击倒在地。朋友前来拜访，你居然将他赶走，这样多伤别人的心啊！片刻之后，我并不想对你姐姐做任何事情，不过你为什么会这么大的本？首先撇开你不说，你的父亲我非常的不幸运。虽然交易的时候并没发生什么，但他身上有着太多的秘密，万一他在你体内植入了什么，那么我的姐姐就会面临危险。随后匕首表示，虽然不能肯定他不会做这样的事情，但我的父亲应该是想跟你成为朋友的，因为他甚至派我前来支援你，那只不过是监视我的一种方式罢了。我听说太阳之花的供应正不断减少，协会又监视着这一切，而这时刚好有人拿着太阳之花想要交易，换作是我也会监视那个人的。果然被你发现了。随后匕首介绍起了自己的身世，父亲和他并没有任何血缘关系，当时自己还只是一个流浪汉，但父亲的出现收留了他。虽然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在我的脸上留下刀疤，不过看起来父亲应该挺喜欢你的，不然要是别人这么无礼，早就被当场大卸8块了。片刻之后，他们来到了目的地，据说这个地牢中有银色太阳花，那是不是意味着这个地牢的 BOSS 非常强大？是的，所以我希望你能平安归来，当然，因为我可是地牢之王啊！画面一转，匕首从包内掏出一瓶药剂，这是能够引诱怪物的药剂，只要挖出一个陷阱将其倒进去，就能等待猎物自投罗网了。而男人却是一把将药剂倒在身上，你这是做什么？为什么要自寻死路？不用担心，我会将他们全部杀掉。随后他扔给男人一个金色药丸，这个药丸有着解毒功效，将它吃下就能在地牢待上整整3个小时。可男人却表示自己并不需要，因为来到地牢就像回到了家一样。刚进入地牢的男人竟被一群怪物追赶。哥布林，物理等级1级，其他等级D级，难度1颗星。这群哥布林估计有个好几百只，虽然数量繁多，但这些怪物都将成为我的经验值。只见男人瞬间拔出短刀，而后使用毒步，伴随着一道人影闪，紧接着无数斩击落下，当场就将面前的怪物斩杀。而见此情景的怪物立马吓得四处逃窜，可这又怎么能够逃出男人的手心？只见男人轻轻划出几刀，哥布林当场毒发身亡。这未免也太简单了吧！对付这种低级怪物，没有什么比这把短刀更合适的。不过仔细想想，这把短刀好像只有2种模式，我应该去问问设备吗？算了，我相信我会在接下来的狩猎中找到答案的。画面一转，男人已然解决了所有哥布林，于是他查看起了自己的状态窗口，只见毒步等级已经升为了2级，仅只是身体D级的速度就快得如此离谱。如果提升了身体等级，那速度将会是逆天的存在。不过我至今都还没看到银色太阳花，而显然这种家伙不会是地牢的 BOSS， 难道会在沙漠里吗？随后男人一把从哥布林身上跳下，只见一道身影正在沙漠里快速前进，径直朝着男人的方向赶去。而下一秒，一只千足蜈蚣赫然出现在眼前。千足蜈蚣，物理等级 B 级，其他等级 A 级，难度4颗星。看来今天能够早点结束这一切了。随后男人一把跳到了蜈蚣面前，不过这家伙好像有点难对付啊。只见男人在蜈蚣身上来回奔跑，该死，这家伙的外壳竟如此坚硬。男人曾尝试在同一位置进行攻击，但都毫无作用。此时蜈蚣猛然朝着他发起了进攻，却被男人一把躲过。要是躲得再晚一点，我可就要命丧黄泉了。可如此巨大的身躯让男人瞬间犯了难，因为无法穿透外壳的攻击是毫无作用。而且最麻烦的是，毒步虽然是一个很好的技能，但使用它需要具备一个坚硬的地面。如果在柔软的沙漠中使用，它的威力至少会损失1半以上。不过男人还是觉得自己非常的幸运，因为在空中的时候，他发现了那朵银色太阳花。虽然有些许模糊，但男人肯定那就是传说中的银色太阳花。可即使知道了位置，男人也不认为自己在没有任何优势的情况下能够突破那个家伙拿到太阳之花。此时蜈蚣猛然朝着男人发起了进攻，然而男人却是脚下一滑，硬生生吃下了蜈蚣的所有攻击。该死，好像所有的关节都被打碎了。随后男人忍痛治愈了身体，再这样下去我绝对会死。可是我应该如何采集太阳之花呢？如果连这个模式都不能将它刺穿，那么切换为白梦也无济于事。此时短刀似乎听见了男人的心声，一瞬间他竟开始了自我拆解，随后进行设备重组。下一秒，所有碎片竟依附在了鞋子之上，而穿上鞋子的男人瞬间感觉非同一般，就宛如站在坚硬的地面上一样。只要有了这个，我就能够击穿他的外壳。此时蜈蚣猛然对其发起进攻，而男人却表现得非常淡定。只见其使用毒步瞬间就躲过了他的进攻，一套行云流水的动作，甚至连怪物都没能伤其分毫。就在这时，男人发现了传说中的太阳之花，随后便将其收入囊中，接下来只要让他陷入沉睡就行了。只见男人一把召唤出白梦，虽然杀了他能够得到核心，但这个地牢在协会的监视之下，
如果被抓到擅自闯入地牢，以后估计连猎人都当不成了。因为如果将 BOSS 击杀，那么地牢也会因此消失。所以男人决定使用白梦模式将其沉睡。可我应该如何刺穿他的外壳呢？随后男人忽然想起，短刀是听到了自己的心声才发生变化的，也许短刀的变化与使用者的意志有关。紧接着男人开始了想象，短刀也跟随男人的想象发生了改变，一瞬间他就变化成了能够刺穿敌人的最佳形态。随后男人卯足全力将其扔出，只见钻头径直朝着怪物冲去，下一秒钻头竟当场洞穿了蜈蚣，紧接着蜈蚣便陷入了沉睡，都是因为他才耽误了这么久。不过匕首现在正在做什么呢？另一边，匕首已经在副本外头等候了7个多小时。此时男人正捧着心爱的太阳之花走出副本，却意外发现原来匕首还没离开这里，于是热情地向其打起了招呼，而匕首却是一脸不悦。这就是你最后想说的话吗？我可是足足等了你7个多小时。而望着毒素遍布全身的匕首，还有身后凌乱的医药箱，男人知道匕首是为了自己才会变成这样，于是抬手将其治愈。而后两人欢快地回到了家里。画面一转，时间来到了2个月后，他们在此期间相处非常融洽，并收获了5朵青铜太阳花和1朵银色太阳花。可男人在此期间发现，匕首会在同一时间说着同样的话，而在话语中充满了对父亲的恐惧。难道不是市场上见到的那位吗？算了，反正2位父亲都不是什么好人。时间来到早上，两人正准备前往市场进行交易，而姐姐则是对着匕首进行了道别。在这2个月内，我早就把你当成了妹妹，你可以随时来我家做客，我将会一直等待着你。匕首则是眼含着热泪，表示一定会再次拜访。画面一转，两人来到了地下市场，而在不远处，只见男子正对着胖子拳打脚踢。此时一位大叔喝止了他们，如果你继续下去，我将不会袖手旁观。你难道是市场上的那个父亲吗？并不是，我只是一个解决麻烦的清洁工罢了。而在这时，男人觉得大叔绝对是碾压那个男人的存在，因为在他身上能够感觉到和孤枪一样的气息。虽然那个男人比想象中的要强上不少。老虎工会成员西姆，职业优业，身体等级 B 级，拥有技能压倒性的力量，固有特性狂暴2级。此时西姆询问大叔，如果他骗了你，你会怎么做？而大叔则回答，这里是市场，只要交易完成那就是合理。而在这时，西姆突然对着大叔发起了进攻，我可是给过你机会了。只见大叔一手擒拿，当场制服了西姆。画面一转，此时的西姆已然被揍得鼻青脸肿，而他却表现得异常兴奋，因为他发动了他的固有技能狂暴。紧接着他就朝着大叔发起了猛烈的进攻，然而很快他就发现了不对劲，只见大叔一个瞬身就来到了他的身后，怒不可遏的西姆又是一击重拳袭去，可下一秒拳头却径直击打在了他的脸上，就连男人都觉得难以置信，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这是技能可以做到的吗？而当西姆每一次对其发起进攻时，都能被他轻松化解，甚至是根本碰不到他。你是不是感到害怕了？不用担心，我会尽快将你解决的。只见大叔猛然发起进攻，而在西姆愣神之际，面前的大叔竟幻化出了3个人影。好好休息吧。伴随着大叔一拳袭来，男人应声倒在了地上。看来西姆的实力也很强悍，居然能在大叔面前撑了这么久。此时匕首却是对着大叔打起了招呼，并呼叫其他清洁工过来清理麻烦，而男人却只觉得面前的大叔深不可测，使用了如此剧烈的移动，可他却没有丝毫要喘气的样子。还有刚刚那个动作，根本就不是普通人能够做到的。此时男人好奇地使用设备，想要查看一下他的所有信息，却被提示目标的所有数据已被抹除，正在连接数据库。难道他不是猎人吗？此时设备链接数据成功，紧接着就发来了他的信息：姓名吴志豪，年龄49岁，特性无法确认。看来删除的数据太多，并没有得到太多有用的信息。此时设备正在确认当时删除的身体等级，而男人觉得大叔的身体等级至少是个 S 级。不过男人非常好奇大叔的职业到底是什么。这时设备发来信息，确认当时身体等级1级，居然是1级，这是不可能的，因为1级根本赢不了1级猎人。这时大叔打断了男人的思考，我听说你帮了小姐很大的忙，如果你不介意，我将带你前往父亲那里。随后男人跟随他们来到了交易地点，这次的太阳之花一共价值 7.5 亿，为了这次交易我甚至差点破产。不过我听说了你报名了猎人考试，申请职业为治疗师，你能否告诉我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吗？也许你已经意识到了这个，治愈只不过是我的一部分力量，我并不是普通的猎人。虽然我有着想要追逐的目标，但如果使用过多原本的力量，那我将失去成为猎人的资格，所以我选择成为了一名治疗师。虽然还有其他的原因，但我并不能透露给你。随后父亲表示今天的交易到此结束，而男人却表示拒绝。我认为交易并没有结束，我不知道你在做什么，但我会听取你的话语。可如果被我发现你是胡说八道的话，你可要做好心理准备。那么我到底欠你什么费用？信息费用，我可是透露了我的信息，但是我的女儿早就把你的信息汇报给我了。如果我不打算给你呢？你是要笑死我吗？你可是我最信赖的经销商了，
要么支付我信息费用，要么打破我们现在的关系。你觉得选择哪个会对你最有利呢？真是有趣。首先，这项交易根本就不存在，但你懂得利用这些来为自己谋取利益，我很欣赏你。所以你想要什么？只见男人抬手指向大叔，我要学习他的技巧。居然想要学习格斗技巧，这你好像不太划算啊。因为就算是加上你刚刚拿走的7.5亿也完全不够，跟预想的一样吗？那就算是我欠你的。此时匕首正在一旁怒斥着男人，你为什么要欠父亲？你忘记我跟你说过，他可是那么恐怖的存在了吗？虽然我理解匕首的担心，但我有必须这么做的理由。我非常好奇，你为什么要做到如此地步？因为兵器不是越强大越好吗？同理，虽然我只看了一眼，但我觉得那是非常有用的技巧。吞毒者的杀伤力本就非常强大，可我还缺少很多经验。虽然以前我也战胜过许多怪物，但那都是依赖毒部的爆发性，我本身的攻击就跟普通人并没什么两样。而我也认为这种攻击模式并不会永远奏效。还有无智浩的能力，大多数猎人在觉醒时的等级很少会发生巨大的改变，也就是说他现在的身体等级很有可能在1级左右，而他的技巧威力甚至超出了我的想象。为此我就算付出一切也要将其学习。那么你是否愿意跟我交易？你真的愿意不顾一切吗？当然，很好，我接受这个交易，但是现在不太方便，等我通知你的时候再来吧，因为我们也需要做好准备。不过这个你可以拿走，等训练结束后，我会告诉你我真正想要的东西。那我们下次再见了。但是我很好奇，你为什么不选择跟我学习呢？男人当即表示了拒绝。我还不想死得太早，不过我现在只剩下猎人考试了吗？此时匕首喊住了男人，表示猎人考试一定要好好加油。当然，我会拿到第1名的。画面一转，猎人考试正式宣布开始，无数考生疯狂涌入考场，而前辈们则是非常期待能够遇到 S 级的考生。此时一旁的刘志远吸引众多人的注意，因为他是所有人都非常关注的预备猎人。而在这时，他当即对外发表了自己的观点：我将成为一名优秀的治疗师，去保护所有人类，因为我拥有强大的治愈能力。而一旁的猎人发表了自己看法：对于这个猎人我没有任何期待，他跟其他猎人一样，只注重自身的利益。对他来说，成为猎人只是为了走向更高的位置。当年工会会长卧病在床时，江贤就开始堕落了，甚至是传出了孤枪那肮脏的谣言。因为他有着很好的形象，所以孤枪的事业并没有受到任何影响。但现实是，如今的人类已经不再信任猎人了。仔细想想，以前却是有过责任感很强的猎人，虽然那件事已经过去了很久，唯一一个世界上所有人都信任的最强的猎人。与此同时，一个身影走向前来：你好，我想申请成为一名治疗师，请告知你的姓名。而下一秒，他就被面前的脸庞所吸引。你好，我叫千海善。画面一转，男人前往考试的路上不小心撞倒了猎人刘志远，于是男人对其表示道歉，可他依旧不依不饶，甚至是打翻了他的手机，而后又装模作样的表示道歉，随后对其发出警告：我不希望你抢走我的风头，还有你这件衣服是从垃圾堆里捡来的吗？闻此，男人当即喊住了他，真是一张破嘴，随后一把揪住他的衣服，马上给我进行道歉，你这该死的家伙。此时广播传来提示，第1轮测试开始，请考生站在对应的觉醒数值测量器上。紧接着，他就朝着男人发起了提议：不如我们就对比一下数值的高低吧，失败者将赔偿胜者1000万。而男人也不甘示弱，当即表示你要是敢反悔你就死定了。与此同时，玛利亚对于智源的变化感到非常惊讶，之前只有1级，但现在观察他的黑迷含量估计有 B 级以上，不知道会长你怎么看呢？我并不清楚，因为我不像你一样能够观察黑迷。而玛利亚却发现，智源经常出入我们的研究场所，但每次出入后他的黑迷就急速的增长，看来他背后有着不可告人的秘密。此时测试终于轮到了2人，请2位将手放在测量器上。这一届最有潜力的猎人刘志源，他可是副会长的儿子，想必实力一定非同凡响。而刘志源却是表现得非常不屑，因为他觉得第1名绝对是自己。只见他胸有成竹的将手放在了测量器上，下一秒，只见核心散发着金光，随后空中飘落起无数黑米。而这一幕让在场所有人都愣在了原地，这就是我们与他之间的差距吗？考生刘志源觉醒数值总共9103，测试结果合格。虽然只是单纯的测量数值，但这种数值在 B 级猎人中也是不多见的。而他本以为男人见识到他们之间的差距后会选择知难而退，可没想到男人却是走上前来：你是还想要挣扎一下吗？只见男人一把将手放在测量器上，一瞬间核心散发着金光，紧接着一股能量径直冲向云霄。这一幕把在场的所有人都看得目瞪口呆，就连会长都觉得非常惊讶。随后传来测试结果，考生117号千海善无法测定数值，这难道是机器发生了故障吗？此时一旁的刘志远忍不住哈哈大笑，难道你的数值太低，就连测量器都无法计算了吗？而在这时，只见考官走上前来，因测量器出现问题，现将对117号考生进行重新测试，请所有在场考生马上退下。你好，我是总考官表赫，很抱歉打扰你，
不过能够麻烦你再进行测试一下吗？这台机器是什么？这台机器非常的敏感，你只需要释放一点黑迷，它就能够精准判断。此时一旁的男子猛然想起一些事情，你知道那个是什么吗？那可是黄金核心，是危险等级在7星以上的 BOSS 才有的核心，这可是为了那些测量不出数值的怪物而特地制造的机器。这也就代表着那个男人的黑迷含量并不是过低，反而是高的离谱。虽然没想过会出现这种情况，不过还是恭喜你，千海善觉醒数值10万，测试结果合格。下一秒，全场瞬间沸腾起来，他们不断高呼新的 S 级英雄诞生了，紧接着就将男人围得水泄不通，而男人只能无奈地使用独步才得以逃脱。这可真是太可怕了。此时一旁的刘志远黑着脸迎面走来，你是有话要对我说吗？麻烦你大声点。只见他支支吾吾不知道说些什么，随后男人丢给他一张纸条，你要记得按时打款。而望着手上的纸条，我一定会杀了你，千海善。与此同时，有2人已经盯上了他，而他们则分别是 B 小工会的会长和副会长。黄金核心的最高数值是10万，可这家伙的极限数值绝对不止如此。去年有实力的家伙都被抢走了，今年这个无论用什么办法都要将其留下。我们一定要打起精神，这次绝对不能被他抢走。而一旁的孤枪却是异常兴奋，我还以为他只是只普通的蚯蚓，没想到居然是条龙啊！片刻之后，第2场测试开始，所以这是让我治疗这个家伙的意思。只见一头巨大的白虎趴在男人面前。如果第1轮考试是测量数值，那么第2轮就是实战嘛。因为黑迷的含量并不能代表一切，只有通过实际的治愈能力才能进行综合评价，而测试的对象则由受伤的怪物担任。如果能够将其治愈，那么就会被判定为合格。此时一旁的考生却惊讶地看向男人，因为他的测试对象是在场所有怪物中最为巨大的存在，而男人则是非常好奇，一个看似比蜈蚣还要强大的怪物到底是怎么被抓住的？这家伙到底是什么身份？就连设备都无法检测出他的信息。可其他考生的测试对象都是小型怪物，只要是第1场测试合格通过的家伙，就一定能够通过这场测试。该死，看来我的这场考试会比想象中更难。那么我应该如何治疗这个大家伙呢？而在这时，一道声音传来，就是你吗？要将我杀掉的人。而男人却是一脸疑惑，这难道只有我能听到吗？不过他那是什么意思？装傻充愣还得是你们人类啊！损坏我核心的不就是你们吗？你好像误会我了，但我并不是过来杀你的，我是来救你的。我的核心都已经被损坏了，你拿什么拯救我？难道你只是个吹牛皮的家伙吗？是不是吹牛皮？你等会就知道了。只见男人轻轻抬起右手，随后无数黑迷笼罩在了白虎身上，而一旁的2人却是非常惊讶。先不说黑迷了，他那治疗的手法非常老练，这家伙真的是应届考生吗？人类，看来你并不是第1次治疗别人，你的实力非常的老练。可你应该清楚，治疗我对你来说也是非常危险。这没什么，因为如果你死了，我测试也就不合格了。为了测试而赌上性命吗？你觉得我会信吗？如果你还不想死的话，就趁早结束治疗吧。你管我死不死？不过你也没有想象中那么坏。此时男人加大了手中释放的能量，不用担心，我坚强的很，你就好好接受治疗吧。不过你能够治疗我身上的伤口吗？当然，如果你愿意的话。真是个有趣的家伙，你对待怪物就跟对待人类一样。可是人类不是视怪物为敌吗？确实如此，怪物为了填饱肚子才选择伤害人类，但有些人甚至比怪物还要恶劣。不过既然有拯救怪物的人出现，那就一定会存在拯救人类的怪物，会是那样的吗？片刻之后，男人结束了治疗，我已经完成了治疗，你要记得好好使用售后服务。那是什么？我曾在给你治疗的同时，偷偷腐蚀了你身上的铁链。腐蚀吗？你这家伙真的是治疗师吗？当然，只不过现在还不能说的太多，你就趁着这段时间逃出去吧。而白虎却陷入了沉思，我还是第1次见到像你这样的人，但我选择相信你，这是继他之后再次遇到熟悉的感觉。其实我并不是怪物，我是被你们称为灵物的存在，伟大的土地灵界守护者泰格。随后白虎向其询问名字，我是即将成为最强猎人的千海善，我将赌上我存在的证明，我一半的生命将属于你，我将期待着你的未来。我很高兴你能这么说。与此同时，监考官宣布通过名单，考生117号千海善，你测试合格。男人成功通过了第2轮测试。另一边，考生刘志源正在一旁紧张的浑身颤抖，因为他的治疗对于怪物来说没有任何效果。而在这时，第2轮测试时间结束，随后考官示意他马上结束测试，而他却是恳求着考官能够再给他1分钟时间。与此同时，广播响起通报，第2轮测试结束，请所有考生停下手中的动作。该死，到底是哪个家伙？与此同时，总考官表赫当场宣布，考生刘志源的成绩为不合格，随后朝着他迎面走来。我们应该公平公正地对待考试，这是协会会长一直强调的话语。然而你却如此明目张胆地想要延长测试时间，这难道不是对协会会长的无视吗？真是可笑。你知道我的老爸是谁吗？而一旁的表赫却是示意康俊让其冷静下来。下一秒，只见刘志源被其当场制服，
请应届考生冷静一下，比起测试结果，你现在更应该担心一下自己，因为你的黑迷虚脱状态可是越来越明显了。黑迷虚脱，由于过度使用黑迷而引发的状态。与此同时，一旁的男人发现了他，随后便当场对其进行嘲讽：“你可真是没用啊，居然连那种怪物都无法治愈。”而此时的刘志远已然非常愤怒：“该死，我一定会清楚地记得你的。”画面一转，总考官表贺来到副会长室内，而副会长对于表贺刚才的行为非常不满。听说我们家志源被评定为了1级猎人，说话的此人便是刘志源的父亲。是的，虽然第一轮测试取得了很好的评价，但实战测试中他并没有表现出让人满意的样子。只见副会长将猎人名单摔在表贺脸上：“你这样像话吗？居然妨碍我们家志源的考试！还有，我听说黄金核心在测试中遭到了损坏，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而表贺则表示自己完全是按照规章制度来办事。那损坏的核心应该怎么处理？听说核心已经完全变质，你自己看着办吧。随后表贺答应了下来。与此同时，男人在众人的注视下被授予了 S 级猎人荣誉勋章，希望你以后可以拯救更多的人类。而在这时，男人注意到了一旁的猎人刘志远，那家伙居然只有1级嘛！虽然他拥有极高的黑迷含量，但却与他自身的实力毫不相符，他可真是太可惜了。与此同时，刚走出门外的男人就被人群团团围住，他们争先恐后的采访着男人。只见男人一把夺过话筒：“我很高兴能够被评为 S 级猎人，不过我现在不接受任何采访。”随后便使用独步逃离了现场。这下他们应该抓不到我了，抓到你还是很简单的。只见一个男人拦住了他的去路：“很高兴见到你，千海善，他叫加寒灿，我叫加热灿。B 小工会你应该听说过吧？只要你肯加入我们工会，无论什么条件我们都能答应。”你好像误会了什么，我当初的确是想加入工会。此时一道身影打断了他们的谈话：“这种廉价的工会当然没必要加入，不如来我们荣耀工会。”却遭到了他的拒绝。我为什么要加入？我们还不是那种可以互相交流的关系吧？就是，就算要加入也是我们 B 小工会先。而孤枪却是一脸的不耐烦：“把你的脏手拿开，如果你不想下半辈子只剩下一只手的话。”与此同时，一旁的加寒灿已然对其剑拔弩张：“你是想找死吗？是又如何？”只见孤枪瞬间消失在原地，而下一秒，强大的气势就将周围的冰块瞬间震碎。“你是想挑战我吗？很可惜玛利亚不在这里，那样的话即使你被冻僵了也能够瞬间治愈。你可真是太傲慢了。”随即孤枪瞬间对其发起了进攻，只见他猛然挥出一拳，却被加热灿当场接住。果然 B 小工会能够排在荣耀工会后面是有原因的。你在说些什么呢？随后他示意加寒灿停下手里的举动：“你不知道这里是住宅区吗？你们打起来这里会变得非常危险。”紧接着他朝着男人表示道歉：“很抱歉千海善，让你看到了工会不成熟的一面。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下次再来邀请你加入工会。”可却遭到了男人的拒绝，因为 B 小工会的总部离男人家里太远，如果可以在家办公的话，他还是可以考虑的。而两人却当场愣在了原地，哪有猎人会在家办公的？那请问你会加入荣耀工会吗？不，那种工会我到死也不会加入的。那倒还不至于吧，因为总有一天你会明白，我们是不能跟那种肤浅的东西混在一块的。最终适合你的工会也只有荣耀工会。而对于猎人来说，在副本中发生死亡是在所难免的事情。那么死亡次数最多的副本是哪个呢？是充满着毒素的副本，还是 BOSS 非常强大的副本？都不是。死亡次数最多的副本便是新手副本，因为新手猎人往往会在最简单的副本中放松警惕，从而迎来毫无意义的死亡。为此，工会对此采取了特别措施。未来的新手猎人将进入3星级以下的副本，并采取5人队伍通过制度，而符合副本等级的猎人可以选择单独进入。于是这样就形成了猎人试用期制度。而在今天，男人将与队伍中的4人一起进入副本内部。此时，一旁的2人认出了千海善，并友好地向其打起了招呼，而男人也表示很高兴认识他们。不过还有2人现在在哪里呢？与此同时，队伍中的2人正姗姗来迟。既然队伍都到齐了，我想先说说副本的事情。请问你是第一次进入副本吗？当然，正式进入副本算是第一次。虽然男人私底下已经进入过了10几次。果然如此吗？别看我们这样，我们可都是老手了。虽然千海善你身为 S 级的猎人，但你的职业可能不太方便抓捕怪物吧。只要你肯支付相应的报酬，我们可以无条件的帮助你。如果我不需要呢，那我们也不会勉强你。事实上，身旁的那2位已经支付过报酬了，只要身体达到D级，这种副本完全不在话下。可为什么他们要借着帮助新手猎人的名义来获取足够的报酬？我懂了，这就是一个骗局。他们是被逐出工会的流浪猎人，因为如果个人进入副本，那是非常可怕的，所以只能进入低级副本，并从新手猎人身上获取报酬。不过他们居然敢跟 S 级猎人做这种生意，我倒要看看他们到底在耍什么把戏。男人与队友们一同进入了副本，只见2人正飞快地清理着面前低级的怪物。这些怪物简直是太弱小了，只是区1星怪物而已，没必要闹出这么大的动静吧。虽然他们一脸非常认真的样子。与此同时，朴海桑偷偷放跑了一只怪物，
难道是因为我没有支付报酬吗？这种行为可真是太无聊了。只见怪物猛然扑向男人，却被其当场斩杀。这种玩笑未免开得太过火了吧？而在这时，一旁的两人传来崇拜的目光。看起来地级怪物确实没有想象中那么难。可是你们不准备狩猎怪物吗？虽然他们表现得非常厉害，但我们应该趁着这次机会好好狩猎一番才对。而他们却表示自己对此完全没有信心。难道你们打算什么都不做吗？那些等级1星的怪物只不过是大一点的老鼠，有什么可怕的？而且你们完全不必担心受伤的问题。难道你们忘了我的职业是治疗师了吗？经过男人的一番鼓舞，两人终于决定开始参与狩猎。可是他们两个的问题还没解决呢。与此同时，只见2发攻击径直击中了朴海桑面前的怪物，这是怎么一回事？这应该是那2位新手的进攻吧？我不是交代过你们不用动手了吗？可是我们也想稍微帮上一点忙。既然如此，那你们可要保留好体力才行，因为后面会出现跟房子一样巨大的怪物。与此同时，身旁的草丛传来一丝动静，看来 BOSS 要现身了。你们也知道 BOSS 的攻击可是非常疼的。随后朴海桑当即表示让他们追加支付报酬100万，否则出现任何问题我们可是不会负责的。可这跟约定好的根本就不同，明明约定好了保护我们直到通过副本的，那可是之前，现在我可不管你们了。如果你们有任何不满，就去找后面那个治疗师吧，因为他支付了报酬的话，就不会发生这些事情。所以你会怎么办呢？既然是身为 S 级，那就要承担相应的责任。与此同时，一只巨大的怪物赫然出现在他们面前。虽然身为 S 级别的猎人，但这种情况你应该是第一次遇见吧？你们就不怕工会后续的报复吗？开什么玩笑，他只是个连工会都没加入的家伙，我们会害怕什么？快做出决定吧，千海善，只要你不支付报酬，我们就会退出副本。我相信你一定会做出正确的选择的，因为 S 级猎人需要承担的责任可是很重的，而男人却是一脸淡然。我在小时候就非常的崇拜猎人，可长大后才发现他们只不过是一群垃圾。此时，面前的两人正被一股无形的能量震得瑟瑟发抖。这家伙是什么惊人的黑迷？如果你敢碰我们一下，所有事情都会被媒体所报道的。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说过，在猎人报名考试那天，孤枪曾经对一名应届生亲自授课，而那个人就是我。好像确实是有这么一回事。与此同时，朴海桑猛然对其发起进攻，却被男人轻松闪躲。下一秒，他便愣在了原地。怎么回事？难道你不打算对我进攻了吗？那可真是太可惜了。男人仅凭身上强大的气势，就能将两人当场吓得无法动弹。难道你们还没搞清楚状况吗？你们可真是好笑。如果害怕这种事情的话，你们就不应该打 S 级猎人的主意。所以你们到底为什么这么的理直气壮？快回答我！难道是小刀的效果发挥了作用了吗？虽然男人感觉这样做有些过分，但他认为还是强硬一点会比较好。随后，男人向他们提出建议，就算你们无法发出声音，你们也要想尽办法回答才行，因为现在的状况可是非常的危险的。此话一出，瞬间将两人吓出了不少冷汗。总之再这样下去，你们的小命就不保了。看来你们需要受到点惊吓才行。随后，只见男人奋力一跳，转瞬之间便来到了 BOSS 面前，紧接着朝着他的眼睛踢出凌空一脚。这可是来自 S 级猎人的特殊照顾，以后记得要向我支付报酬。而两人却敢怒不敢言，这家伙是在开什么玩笑？与此同时，受到攻击的 BOSS 当场暴怒起来。该死，不是说治疗师都没什么战斗能力吗？他刚刚那个动作是怎么回事？这是治疗师能够做到的吗？而在这时，男人正站到两人身后，不断挑衅着 BOSS。身旁的两人还以为男人只是吓唬吓唬他们而已。你该不会也这么想吧？我最讨厌那些拿别人生命开玩笑的人了。当初那些人甚至都不帮我当人对待。而此时的朴海桑已然惊出一身冷汗。我甚至感觉你们跟怪物没什么两样。你不这么认为吗？一个从开放洞出来的乞丐，连实战都没经历过的新手，他很好奇男人一开始就让他们麻痹的能力到底是谁。与此同时，愤怒的 BOSS 已然朝着他们扑面而来，而他们却对此无能为力。可正当 BOSS 即将扑向两人时，只见一道身影出现在他们面前，居然是千海善。你这是在做什么？只见男人一脚就将其踢飞数十米远。没想到 S 级治疗师居然有如此强大的战斗力。紧接着，男人一个瞬身来到 BOSS 面前，随后男人手里凝聚能量，只见一把短刀赫然出现。跟巨型蜈蚣比起来，这种怪物简直太过弱小了。随后，男人一刀斩下，当场就将其击杀。他真的是一名治疗师吗？看起来你觉得非常的难以置信了。效果很快就会过去了，你们可以慢慢行动了。与此同时，两人发现自己能够自由行动并说话了。随后，光头想要对其发起进攻，却被朴海桑当场制止。你这是在做什么？他可是毁掉了我们的交易。到此为止吧，你应该也看到了吧？如果不是他，我们早在刚才就死掉了。随后，他当即表示，这种事情自己以后都不会再做了。而在此时，一旁的新手猎人喊住了男人：“我们非常感谢你的帮助，你可真是很谦虚呢。你拥有照顾弱者的温柔和对敌人的宽容。其实这也没什么。”男人将支付的报酬退还给了两人。可是这真的可以还给我们吗？男人对此给予了肯定的答案，因为这本来就是你们的东西。可是我们在这场狩猎中并没有提供任何帮助，并非如此。如果你们愿意将今天发生的事情保密的话，
那将会是对我最大的帮助。而且除开这里，还是有很多可以获取报酬的地方。所以男人郑重地谢绝了两人的好意，真是拿你没有办法。猎人都是这么固执的吗？没错，反正我也无意接受这些。那么现在我们慢慢走出去吧。可如果欠着恩人的恩情，自己的良心会过意不去的。说着便朝着男人递出一张名片，请至少收下这个。这是什么东西？雨伞产业吗？好像在哪里听过。可是他为什么要给我这个？请仔细看看那里的名字，都一秀。难道他是？没错，他是我们的父亲。虽然公司不是很大，但肯定会对你有所帮助的。如果你有需要的话，请一定要联系我们。看来他们都非常的富有呢。男人回想起自己退还报酬的举动，如今的他只感觉尴尬的无地自容。随后两人对其表示告别。画面一转，男人在副本中获得了14颗核心，因为是难度1星的副本嘛，所以核心比之前获取的都要小上不少。不过我能够吸收这个黑色核心吗？黑色核心从毒液怪物身上提取的核心，充满着剧毒，普通猎人无法将其吸收，因此它被单独进行分类。与此同时，设备传来提示，用户的核心吸收不受限制，就算是普通核心也能够进行无损吸收，这可真是太棒了。这也就没有必要特地去充满毒素的副本。随后男人拿起核心将其吸收，可仅仅一瞬间，核心就被尽数吸收，居然就这么结束了吗？再怎么说也有14颗核心。于是男人查看起了状态窗口，没想到吸收得到的比想象中要少很多。不过交流是什么？交流便是可以与怪物进行交流，仅限于拥有智慧的个体进行交流。这个技能应该能够派上用场，但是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呢？看来能跟泰格进行交流，也是多亏了这个技能呢。不知道那家伙现在成功逃出来了没有？不过他现在应该担心自己才对，因为如今的他成长非常的缓慢，而男人则在思考要不要进入副本获取黑核。如果没有黑核，男人将无法突破瓶颈。黑核的黑醚含量是普通核心的数10倍之多，但因为它含有大量毒素，所以不仅不能吸收，而且也不能够作为能源使用。虽然人类曾对它进行过很多的研究，但最后都以失败告终。所以到目前为止，黑核都是被定义为最低级的品种，可吞毒者可以毫无代价的吸收黑核。这也是为什么吞毒者成长速度特别快的原因之一。其实能够吸收核心的猎人并不多，吸收核心需要消耗大量费用，但吸收效率却连50%都不到，因此投入与回报是不成正比的。然而讽刺的是，吸收核心是提高自身实力最好的途径，大多数猎人都因为代价太高而不敢成长，以至于实力一直维持于觉醒时的水平。不过目前的男人成长陷入了瓶颈，看来只有尽快结束试用期了。如果能够吸收一下黄金核心的话，那么男人就有可能突破这层瓶颈了。与此同时，两位监考官来到了男人屋外，随后一阵敲门声引起了男人的注意。谁会在这个时间拜访别人呢？请问是谁呢？我刚看完新闻，第一个副本非常帅气的通过了。你好，我是前总监考官表赫康俊，你也过来打声招呼。你好，我叫崔康俊。随后男人便与两人寒暄起来。祝贺你成为 S 级猎人，不过你过来这里是有什么事情吗？千海善猎人，你不觉得你最近的成长有些缓慢了吗？我想我们之间会有很多话题，正好我带了些甜点，我不知道你是否有空呢？在经过一番寒暄之后，他们便进入了正题。随即表赫询问男人最近是否听说过副本频繁出现一事，而他则对此表示否定，因为与他毫无关联的事情他从不搭理。虽然的确与男人无关，因为副本一旦出现就会有工会进行管理，可如果出现工会无法管理的情况，就昨天而言，新出现的副本就有3个，而这还不是最重要的，因为最近城市中响起了紧急警报，居然是第3阶段的警报吗？黄代码作为地球上发生紧急警报的重要指标，黄代表着危险程度为第3阶段，而不久之前开放洞响起的紧急警报也是第3阶段的危险程度。随后男人询问表赫是否有人死亡，而他则表示目前还没有人因此死去。可男人却是一脸的难以置信，因为这次的警报并不是指副本的危险程度，而是副本的特别之处。听说这次的副本中会有怪物从里面跳出，平时的怪物都是待在副本里面不会出来，但因为某种原因的出现，导致怪物在副本中泛滥成灾，而在这时，猎人进入副本的大门就会变成怪物的出口，这就会造成怪物通过大门涌出世界的情况，而他们则将其称为怪物狂飙。因为怪物狂飙会造成无数死伤，所以人类无时无刻都在提防着大门的出现。如此看来，这种情况确实是难以应付。虽然这次的副本难度很低，造成的损失也很小，如果是3星级以上的副本，那么损失将会无法计算。而因为事态有些严重，所以 WHPO 对这件事情闭口不谈。WHPO 是世界上最有名的猎人组织，拥有着巨大的权力，对猎人和副本进行最终的管理，但这并不是隐瞒就能够解决的事情。而如今的猎人协会都面临着严重的人力资源短缺的问题，比起人力资源，他们更担心怪物会随时从副本中跳出。而在此期间，表赫还得知了一些有趣的事情，那便是那只巨大的老虎居然痊愈了，充满毒素的老虎竟然因为一次的治疗就彻底痊愈了。
于是表赫便关注起了男人。虽然曾经偷偷调查过男人，但都一无所获。随后表赫推荐男人前往毒素副本，因为他认为没有人比男人更加适合这个副本。虽然低级毒素副本无法影响到 S 级治疗师，可如果贸然接下这个任务，那么男人就会被协会牵着鼻子走。于是男人向着他们询问，如果接下这个任务，那么他能够获得什么回报？而他们早已准备好了一切。只见他们从背包中拿出一颗黄金核心，居然是黄金核心。至于黄金核心为何会变成这样，他们心里早就有数，因为在核心里有着男人留下的黑谜。这纯是抓住了男人的把柄。随后表赫便开门见山，这本该是要丢掉的东西，但他猜测男人应该可以使用它，而男人也反应过来，这家伙应该是在试探着他。不过可以肯定的是，完成这个任务将会消除他们对男人的顾虑，而面对如此诱人的条件，男人果断答应了下来。S 级黄金核心的黑迷含量就宛如大海那般取之不尽，用之不竭，就连身为 S 级别的男人，目前也只能将其吸收 2%， 如果将其全部吸收的话，那绝对会是碾压大叔的存在。可话还没说完，只见大叔一掌朝着男人迎面拍来。在训练中怎么能够分心呢？虽然大叔现在一脸和善的样子，但在训练中他可是恶魔般的存在。随后男人决定对其发动突袭，可下一秒，只见大叔的人影消失在原地，紧接着男人疯狂挥动着手中的小刀，但以为时已晚，随后一击飞踢直击男人面门。而此时的他才意识到，这与其说是修炼，不如说是单方面的挨打。原本听说男人独自击杀猎狗时，大叔还对男人有所期待，而现在看来也不过如此。闻此，男人也不甘示弱，毕竟为了学到大叔的技巧，他可是付出了许多东西的。随即便要使出自己的看家本领独步，只见一道人影闪过，看来这就是击杀猎狗的能力了。而此时的大叔却是一脸的从容，虽然男人的速度很快，但还是有缺点的。只见其一个抬手就将男人的进攻拦下，看来海善少爷需要重新掌握自己的身体了。而男人却是一脸的难以置信。不过大叔还是认可了男人的实力，于是决定向其传授几招。就以男人的黑迷含量来看，他是可以使用钢体的。钢体将黑迷缠绕在身上进行强化的技巧。随后男人表示自己一定能够将其学会，不过他很好奇，大叔学习这个技巧时用了多长时间？光是基本动作就学习了10年。此话一出，男人瞬间哑口无言。与此同时，只见匕首迎面走来，随后便对其进行调侃。身为 S 级治疗师，居然也要进行训练，因为没有任何才能，所以正在练习基本动作。那么现在有什么进展了吗？而目前的男人却是没有任何头绪。于是匕首告知了男人一个诀窍，大叔的技巧是有秘诀的，而男人却是为之感到非常震惊。每当大叔使用技巧时，就会有一种特殊的香味散发出来，那并不是一种简单的格斗术，是一种接近幻觉的技术。原来是有看不见的东西在起作用。而他忽然想起，确实存在这股力量，主要使用岩动力为主的猎人埃斯珀。在匕首的指点下，男人终于发现了诀窍。因为能力太过稀有，所以他才没有想到多能力拥有者岩动力是产生幻影的主要因素。虽然男人找到了相关的线索，但他应该如何对付岩动力呢？因为每个使用者所展现的形态与性质是完全不同的。作为大多数猎人力量的本质，它的运用非常的广泛。与此同时，只见远处落下一道天雷，瞬间就将面前的怪物当场击杀，而他便是最有前途的猎人李一灿。正当所有人都为此感到惊叹之时，他也不忘向男人炫耀自己。千海善，不知道你觉得如何？我可是身为最有前途的猎人李一灿。紧接着便是一顿自夸，言语之多甚至让男人听到耳膜当场破裂。而在这时，不远处传来的呼救引起了他的注意，随后他便马不停蹄地赶往那里。而原本男人以为跟工会一起行动会比较自由，可没想到却是这般场面。画面一转，难道李一灿也跟我一样是新手猎人吗？当然，他可是非常有潜力的猎人，所以我费了好大力气才将他带来这里。可身为工会前辈的你，为何要对他如此奉承呢？那是因为他喜欢啊。而男人只觉得非常无语。面对前辈团建的邀请，男人也委婉地表示拒绝，因为他攻略完副本后还要回去锻炼。没想到你居然这么的努力，果然不愧是 S 级别的猎人。与此同时，易灿发现了一个有趣的东西，这个大地正在散发着光芒，而身旁的前辈却对此感到非常震惊。下一秒，他便开始疏散人群，因为这是传说中的2次副本，但以为时已晚。只见他们脚下的大地忽然碎裂开来，而他们首要的便是保护千海善和李一灿2位猎人。与此同时，周围的人员正在陆陆续续掉入2次副本，可一旁的易灿却是愣在了原地，因为他从未见过这般场面，就连他的哥哥从他眼前坠入，他也没能伸出援手。而此时的他甚至怀疑起自己，或许就不该来到这个副本，是他害死了所有人。打起精神来！此时一道声音在他耳边响起，难道你想失去所有人吗？只要不是当场死亡，我就能够救活。随后便纵身跳下了2次副本，可你就不会感到害怕吗？此刻的他正感到万般纠结，但一想到自己的队友将要因此死去，他便鼓起勇气跳了进去。画面一转，
此时的他们正在缓缓下坠，这可真是不幸中的万幸。不过你能否给工会成员都套上一层保护呢？这恐怕做不到，因为哥哥离他的距离太远了，而且能够套上保护的极限数值是4人，4人足矣。难道要放弃哥哥吗？男人对此给予了否定的答复。与此同时，只见装备缓缓朝着男人飞去。此时的男人这才反应过来，要赶快采取措施，因为他也是第一次遇见2次副本，所以这次的反应比较缓慢。不过现在的他需要集中精神才行，于是他呼唤装备成为踏板。下一秒，只见装备变化为无数踏板漂浮在他身旁，随后便在空间里进行跳跃。与此同时，队员正在空间里缓缓下坠，而下一秒，一道人影闪过，只见男人已然救下了2人，看起来他们即将到达空间底部。与此同时，一阵强风朝着他们迎面扑来，这个地方居然就是2次副本。画面一转，他们安全降落到了副本里面，而此时的李义灿却是一脸震惊，因为经历了这些，男人居然毫发无损。随后他便担心起其他队友的状况，而男人则表示队友都在那边，并无大碍。不过目前他们担心的应该不是这些，他们应该优先解决面前这群怪鸟。可李义灿却是一脸的严肃，看起来这群怪物并不好对付，然而在男人眼里却觉得非常简单，因为他们只需要被装备触碰一下就会立刻死去。可义灿还以为他刚刚摔傻了，现在正在说胡话呢，于是他便决定接下来的战斗将由他来完成。而这时的男人则是愣在了原地，他不明白这人为何如此兴奋。与此同时，一道声音吸引了他们的注意，原来是队友们都醒了过来。义灿，我们可不允许你一个人出尽风头啊！随后他们便感谢了男人的救命之恩，接下来的战斗男人就不必担心了。可男人却对他们的安危感到担忧。片刻之后，他们做好了万全的准备，只见黑发男子一把掏出起爆之符，随后便朝着怪鸟们扔去，而下一秒他就当场将其引爆。一瞬间，炮火连天，怪鸟的惨叫声不绝于耳，甚至是硝烟都弥漫了整个副本。正当所有人都以为就此结束之时，黑发男却是一脸的难以置信，因为刚才那番进攻居然对他们没有任何效果。与此同时，战况在一瞬间扭转，队友们纷纷陷入了被动局面。虽然黑发男想要削减怪鸟的数量，但他的进攻却没能造成任何伤害。不过到目前为止，他们还是做得很不错的，而这可能是因为他们拥有丰富经验的原因。但随着时间的流逝，人类终究是抵不过怪物的存在。与此同时，只见男人轻轻抬起右手，一瞬间就将其完全治愈，而妹子却恳求着男人快趁现在逃走，因为这并不是他们能够应付的怪物。可男人却表示自己要留下来战斗，因为他是治疗师，要确保人们不会受到伤害。可妹子还以为他是在开玩笑，因为这是一场注定会失败的战斗。可男人却是打趣地说道，如果没经过尝试就选择放弃的话，这是很可笑的行为。但你可是治疗师啊！虽然他是身为 S 级别的猎人，可治疗师是没有任何战斗能力的存在，即使不做任何事情，如今他也无法逃离这个副本。而此时的妹子这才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虽然治疗师是非常依赖队友的存在，放开其本身的重要性不谈，治疗师拥有非常强大的辅助能力，但并不是每个治疗师都是如此。只见男人一把将短刀扔出，随后一道黑影闪过，而下一秒竟将怪鸟当场击杀。不过这还远远不够，只见男人使用独步快速接近鸟群，一瞬间他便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将周围的怪物全部斩杀。与此同时，鸟群还想从他背后进行偷袭，却被奇异姬当场抬走，这可真是太麻烦了。虽然短刀使用的非常便利，但奈何怪物数量实在是太多了，如果能有更加便利的兵器就好了。拥有远距离进攻特点的同时，能够做到伤害范围最大化的，那便是电枪了。随后只见其发起进攻，下一秒无数攻击朝着鸟群们迎面扑来。此时的队友们正疑惑他的兵器到底从何而来，可是这种普通的攻击真的有效吗？那可不是普通的进攻，因为那里面含有男人的黑米。与此同时，只见怪鸟群们纷纷中毒身亡，看起来这下应该全部解决了。而下一秒，男人却因过度使用黑米导致有些头晕目眩。可就在这时，一只怪鸟朝着他迎面扑来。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只见一道雷霆落下，当场将其击杀。看起来这次的进攻挺不错的。那当然，因为我可是你的对手啊。不过看起来男人的黑米已经见底了，那么他们应该如何应对面前这只 BOSS 呢？歌唱的哈罗，类型岩动力，物理等级 C， 其他等级 S， 难度6颗星。可他们真的能够打赢这个家伙吗？而男人却对此表示不用担心，因为他还有黑米可以用来移动。随后只见他一刀划开了自己的手臂，想要对付他简直是绰绰有余。真是可惜，刚一登场就要下线了。而后只见一道人影闪过，下一秒他便来到了 BOSS 面前，紧接着便朝着他挥出全力一击。在与猎狗对战的过程中，他就发现了隐藏在血液之中的黑米，而他的毒性足以杀死任何一只怪物。男人瞬间就将 BOSS 当场击杀，虽然有受到伤害的成员，但经过男人的治疗全都恢复了过来。至此，2次副本攻略完成。片刻之后，
他们对于男人的做法感到非常不解，因为他明明为攻略副本做出了巨大的贡献，但却不想要得到任何回报。不过这也是有要求的，男人需要他们为刚才发生的一切进行保密，而从不过问他人，便是奥雷诺顿行会的战略。可这对于男人并没有任何好处，为何他还要这么做呢？那是因为男人觉得太麻烦了，他不想受到太多人的关注，而这却引来众人的不满。于是男人决定要先行离去，随后甩下一句大家辛苦了，紧接着便逃离了这里。虽然看起来千海善非常的吃亏，但实则不然，因为他吸收了众多怪鸟的核心，他的黑迷得到了提升，并因此获得了一个新的技能狮子吼，在声音中加入黑迷，能够约束对方的精神。虽然截胡了工会能够获得的核心有些过意不去，但这玩意对男人提升太大了。紧接着他便满载而归的离开了这里。画面一转，男人按照手机上的指引来到了一处商店门前，他认为没有比这更适合的地方了。与此同时，清洁互助小队中的陆铁正在享受着生活，而他已经拿到了进入毒素副本的许可，只要找到那个东西的话，那么他就能够回到以前的生活。但他发现此次进入副本并没有任何人陪同，于是便呼叫起了以前的朋友，可却遭到他们委婉的拒绝，甚至劝他早点放弃这种不切实际的梦想，因为在副本中根本就不存在金色草药。饱受讥讽的他缓缓挂断了电话，而为了追逐梦想，他早已失去了一切。此时门外传来阵阵敲门声，可当他打开大门时，却是愣在了原地，因为千海善正站在他的屋外。居然是千海善，他可是最近的风云人物，时隔多年终于出现的 S 级猎人，继承了玛利亚能力的天才少年，披着神秘面纱的家伙。你这种大人物怎么会来到这里呢？随即陆铁便要热情招待男人，不过你来这里是有什么事吗？男人听说这里是克兰才来到这里的，据说克兰可以自由加入和退出，而显然男人是因为不喜欢被工会约束才来到了这里，不知道是否有幸与你一同工作呢？此刻的陆铁正感到难以置信，因为传说中的 S 级猎人就站在他的面前。可正当男人想要进入副本之时，却遭到了他的阻止。毕竟他们即将进入臭名昭著的毒素副本，可男人却没做好任何防备。不过他对此表示这根本无需担心，随后便径直朝着副本走去。画面一转，进入副本的男人瞬间感到心旷神怡，这可把陆铁看得呆愣在了原地。随后他交给男人一把挖掘工具，接下来便是要挖掘珍贵的矿石。而就在这时，只见无数只伊布尔霍斯正朝着他们迎面扑来。可这种怪物应该是不会主动攻击人类的存在，但现在可没工夫想这些问题，因为现在正是获取经验值的最佳时机。只见男人手起刀落，一瞬间便将众多怪物当场击杀，然而却因为大意放跑了2只怪物。只见其迅速朝着陆铁奔去，正当男人想要提醒他时，只听一声巨响，陆铁仅用2拳就解决了横冲直撞的怪物。而他非常好奇，身为治疗师的男人为何会有如此强大的战斗能力。此刻的男人这才意识到，面前的大叔居然是位 B 级猎人，就连他也没有想到，这种人才居然会甘心成为副本清洁工，难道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吗？不过现在怪物都被清理干净了，应该能够安心采集了吧。然而正当他兴致勃勃地采集矿石时，此刻的男人却是神色一紧，因为他察觉到了不远处有位 BOSS 正在注视着他们。随即他便示意陆铁，接下来需要你独自进行收集了，而他将要与 BOSS 进行对抗。紧接着只见其使用独步快速朝着 BOSS 靠近，随后只剩下陆铁一人呆愣在原地。与此同时，这正是检验男人修行成果的最佳机会。回想起先前，大叔对于男人的进步感到非常欣慰，虽然仅仅只是触碰到了大叔的衣领，但就连大叔都需要修炼10年才能达到这种地步。不过第2阶段可没那么容易啊。随后只见大叔猛然朝着男人发起了进攻，而如今便是确认修行成果的最佳时机。放马过来吧，怪物狼人！如今的他即使不使用毒素能力也能够将其击败。可话还没说完，只见狼人猛地一拳袭来，当场将其击倒在了地上。这时的男人还以为只是巧合罢了，可下一秒，只见狂风骤雨般的拳头便击打在了他的身上，就连一旁的陆铁都忍不住出口制止了他们。伴随着怪物一拳袭来，男人再次被击倒在了地上。这时的他甚至怀疑自己也许并不适合近战肉搏，等级上的差异是无法使用正常手段来克服的。正如预期的那样，没能习得武术是无法依靠肉搏来战胜敌人的。虽然男人拥有无与伦比的天赋，别人需要花费数十年才能到达的水平，他仅需数月就实现了这一目标。无论是力量、速度、灵敏、反应都远超平均水平，但仅凭天赋是无法快速掌握武术的。与此同时，只见狼人一拳就将男人击飞数十米开外。此刻的他正陷入了沉思。大叔技巧的本质与其说是武术，不如说是一种幻觉。这是一种将真实身体和幻影混合在一起的把戏。可没有心灵感应的男人能够做到这些吗？此刻的他忽然想起先前在击败怪鸟时出现的提示，对精神能量的敏感度得到了提升。而在那时他还不知道这有什么用处，不过他也许是习得快速回避的关键。
快速回避是一种极其困难的技术，光靠天赋是无法学会这项技术的，不了解它的原理就无法将其掌握，就连精通武术的人才都难以掌握。而男人却在短时间内初窥门径，他已经能够对大叔的进攻做出反应，但这还远远不够。如今的男人虽然熟悉了在周围散布黑迷的感觉，可这也仅仅只是刚刚入门而已。即使男人竭尽全力还原了这种感觉，但这始终都是模仿。与此同时，只听一声怒吼，随即狼人便朝着男人飞扑而来，紧接着一拳当场洞穿了他的胸膛。可下一秒，只见男人忽然出现在他身后，看起来你扑了个空呢，到这来，小狗狗。此时只见一道红光朝着男人迎面扑来，而男人正有条不紊地规避着所有伤害。使用技巧最重要的便是要掌握正确的姿势，其次是马步要稳，紧接着便是将速度、方向、平衡、后坐力、旋转以及力的方向都集中在同一个地方，只有这样才能将力给反弹回去，在欺骗对手的同时给予反击。面对的对手越强，那么反弹的力量也会越强。与此同时，只见狼人猛然挥下一拳，一瞬间，周围的空气如同静止一般，因为就在此刻胜负已分，就连陆铁都对此感到难以置信。没想到治疗师居然能够独自挑战 BOSS， 即使这一切都是真的，可这种技巧真的存在于世吗？片刻之后，两人都满载而归。趁着这股气势，他们攻略了一个个副本，但进入副本是需要得到协会的许可证的，而这一切都来源于总监考官表赫的帮忙，因为不清楚他到底是敌是友，所以男人时刻对他保持着警惕。与此同时，两人开始闲聊起来，而男人非常好奇，为何大叔会到这来做副本清洁工？虽然大叔对其解释是因为自己实力太低，再加上自己不受别人欢迎，所以才会选择这份工作，但男人一眼就看出他在说谎，因为身为 B 级坦克的大叔绝对有着很强的实力。不过他为何会对毒素副本如此执着呢？就好像在追寻什么东西似的。此刻的大叔这才娓娓道来，他想要寻找那传说中的太阳之花，那是一朵存在于传说中的花朵，它能够治愈任何的疾病。而这时的男人才意识到，大叔口中所说的就是金色太阳花，因为只有它才拥有此等神奇的功效。虽然这是一种传说，但大叔却对此深信不疑。而寻找太阳之花的人有两种，一种是了解太阳之花习性的猎人，还有一种则是需要相信它存在的人们。他曾有位美丽动人的妻子，但他却没能保护好她，而妻子生前最相信世上是存在着太阳之花的，因此寻找太阳之花成为了他如今唯一的念想。但他找遍了所有的毒素副本，却都未曾发现太阳之花的身影，最终就连队伍成员都对他渐行渐远。而在这时，男人却一语道破大叔没能找到太阳之花的原因，太阳之花会随着 BOSS 死去而消失，这就是他与生俱来的特性，所以他必须在击杀 BOSS 之前找到太阳之花才行。太阳之花分为金、银、铜3个等级，副本等级越高，花的等级也就越高，等级越高也就代表着它的获取难度将会越大。男人也从未见过金色太阳之花的身影，只有在7星级以上的毒素副本才有概率出现，而他们需要击败那里的 BOSS 才能够得到它。这时的大叔还以为男人只是在安慰他而已，可下一秒，只见男人从怀里掏出了一朵青铜太阳花，太阳之花是真实存在的，这就是最好的证明。在得知自己追求的目标并不是虚无缥缈的存在之后，此刻的大叔不禁潸然泪下，这意味着大叔一直以来的努力都是有价值的。当然，这一切都并非毫无意义。此刻，大叔内心所有的委屈都在一瞬间释放了出来，振作起来，你可是克兰的队长啊，你不是还要寻找太阳之花吗？从现在开始，就让我们一起寻找它吧。